点路边随风来人，假使你有看见，不知你甘也会心甘。人生的过程总有淡薄啊遗憾，现在的你是不是过了幸福美满？就烦紧别咱袂当做伙，无奈来分开。希望你会谅解我来离开，也是不得已。一段情若迷茫，一场迷茫变伤感，今生无缘我犹原爱你一世人。叶振山，大山老师啊，你的声音很有特色，非常的特别，然后听得出来你非常非常的爱唱歌，对吧？对对对，然后我觉得你今天来的表现让我有点惊艳，就是哎，很不错哦。好，那我就觉得，因为当然有一些地方小瑕疵，比方说高音的地方共鸣没有上去，这些我觉得你练一下应该都会很好。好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请我们老师帮你练习一下，应该会很棒。很好，大山是啊，我刚刚听到你声音的时候，我把机关砰亮起来，我真的觉得你是今天这里面最亮的一个人了。你的声音来对，在低沉里面又不是全然的低沉，来对，还有一个声线是细细的，非常滑润的，对。大家在这个歌里面非常会有特色，但是有一些换气的时候可能没有那么顺畅了，但是这个是小缺点，我感觉瑕不掩瑜。我说我今天 我对你真的是还蛮看好的，给你的分数还算是一个新人来讲，我感觉已经很高了，对，真的，然后加油。